2023年即将接近尾声，这一年来，香港恢复全面通关，接连举办各类国际会议，大型盛事重回世界舞台，市民生活恢复如常，城市烟火亦重回香江。近日，中新社记者对香港创科、金融、教育等领域的各界人士进行采访，听他们讲述2023年香港经历的挑战与变化，他们在这一年有哪些收获，对于香港的未来有哪些期许。我们看到今年以来呢，香港有很多国际的一些主要的像金融科技还有主要的贸易论坛还有很多的展会的话呢，已经重新在香港举办。我自己所在的地方是湾仔的会展中心附近，我也是看到每天的话呢，也是有来自全世界各地的客商来到香港的话呢去洽谈生意。在未来香港的经济还有金融还有科技的发展里面的话呢，其实今年的主要都是注入了强大的一些动力。2月香港与内地全面通关之后呢，各个省市来香港的不同性质的文化交流考察团呢是越来越多。那到现在呢，我们每个月差不多是可以有5-6个不同性质，比如说文化呀、招商引资类的这种交流团，有不同的省市，比如说湖南啊、浙江啊、海南啊、山西啊、江西啊等等的。香港与祖国与内地的这个交流呢，合作呢也是越来的越紧密。香港呢在引进人才方面、培育人才方面做了大量的工作，包括这个高才通的这样的一个计划，引进大量的优秀的高新科技的人才，是有志之士能够来到香港。那同时其实也为我们香港的教育呢提供更多的这样的一个人才。过去一年我们的政府很努力的去寻觅一些地块去建房子，把我们的公屋的轮候的时间呢降到大概5年。我们的医疗卫生局呢也是把那个整个医疗的那个时间就缩短了，还有的就是让我们的香港市民也可以到内地去看病，基础病。政府呢让我们的老有所养，病有所治，住有所居。一直以来呢，我都做不同类别的这个初创的投资。我现在主要专注在南沙，广东最大的这个自贸港，内地市场大有可为。我们也正在努力的去跟不同城市的政府也在商讨未来呢。我觉得，怎么推动香港融入国家的发展大局呢？这个双向呢，就其实可以发挥很大的作用。我自己所在的板块一直在推动绿色能源的发展。我们公司在香港呢，其实是协助特区政府的话呢，落实了我们香港第一座的加氢站的一个建设，推动香港的氢能行业的发展。我是会做很多青年的工作，比如说今年的7月份，我们就带了有2个青年团，大概250余人，有去到湖南，像是张家界，让他们领略到祖国的大好的风景，比如说草坪的音乐会啊，还有在橘子洲头前的一个打卡，用多类型的活动增进了这些青少年呢对祖国的一个了解。开关以后呢，其实香港政府以及中央政府在联通世界方面也团结到不同的国家的青少年，增进各国这个不同的年轻人的交流。所以我对香港，对咱们国家的未来充满信心。香港呢也是在国家作为氢能推动上面的话呢，也是其中一个比较领先的一个地方。我们未来的话呢，陆续会看到香港的大型的车辆，还有香港的公共交通以及政府的车辆的话呢，也会开始陆续的去使用氢能，香港的空气环境的话呢将会更加绿色。为了结合配对到国家的这个国际创新科技中心的这样的一个定位，所以特区政府呢也是用了大量的资源在培训人才方面的一些投入，也期待就是未来呢我们在人才培养这一块，我们的行业能够取得更好的成功。